哎，我现在人在上海。那我今天去参加 DW 手表的活动，所以然后今天穿了大概快15公分高跟鞋，走路走了好几个小时，所以我今天脚整个是一个爆炸的状态。那我这次就是我随身行李有 Eva Hand 的粉金刮痧板，它上面真的有我们的 logo， 对，然后还有仙落油。那很多人就叫我要拍那个怎么用这个刮痧板，所以我今天要跟大家讲正确的使用方式。那仙落油里面因为有很多活络的成分，所以用起来循环会变很好。但是很多人都以为说烫哪里或者循环不好哪里就只用单点，那个是错的。你要用，你就是一整条腿都要用，就是那一圈一整圈都要用。然后脚的话要擦到脚底，因为脚底有一个穴道，刚好这个精油它就是可以。好，味道好闻。那我大概是50元硬币的大小。那建议刮痧呢，不要在洗澡前刮，建议是洗澡后，然后刮一刮，赶快睡觉，对，不要着凉，就脚底要擦。好，这样哇，擦完你会发现说，这只脚瞬间白了很多，因为我们家的植物油的成分是非常好的，尤其那个石榴籽油，冷压的超贵的，对，葡萄牙的。好，就是稍微这样子之后，你可以看哦，这个油感非常好，就是它整个肤况变得很好，腿白一跳，有没有？嗯。那这个刮痧板它有两个头，看你喜欢怎么用就怎么用。那我们的腿就分成胃经、胆经、脾经还有膀胱经。那基本上呢，分成前侧、外侧、后侧、内侧。那前侧呢，就是有一般人会以为说由下往上刮，其实前侧正确的位置是由上往下刮，对，刮到脚趾头哦，由上往下刮。外侧很多人以为胆经要这样子，错了，是这样子刮。哦，你看，轻轻一刮就红了，这边好痛。对，你就是刮到一样，也是刮到脚底，对，就是摸起来有一球。可以，你也可以这样子，只要你怕痛的话，这一面比较不会痛。嗯，然后后侧呢，其实也是这样子吧，这样子一样也是由屁股边缘往下这样子带到脚底，对。好，你这样子外侧全部都按完之后，它都红掉了。接着内侧其实才是，内侧就是皮筋，你要按到你的大腿，就是你其实等于是这样按上来的。可是我要跟你们说，因为我们家的油啊，吸收速度很好，它渗透力很好，可里面全部都纯植物油，但是它就是那个配方配的非常好，所以它不会觉得表层有油感。其实你仔细看，它表层皮肤是嫩的，但是它不会有残留的油感，这一点是我非常喜欢的。对，侧腿蛮明显的，这里啊，这里你看脚踝的地方特别明显，有没有？嗯，这边整个还是你看。这边整个还是那个吸下去了，这边还是水比较肿的，这边还是有一点点啊，因为我今天真的站太久，但是真的这边差很多，而且这边膝盖周围好像也蛮明显，这边比较浮肿，这边比较那个。对啊，所以这个就是腿的刮痧法的分享。然后你刮完，两只都刮完之后，你可以稍微抬腿个5分钟就好了，然后就赶快睡觉。对，这个就是这个 Eva Hand 的仙落油的使用方式。好啦，大家下次见啦，拜拜。